腾势 N9 的车友们，你们有没有这个烦恼？是咱们2排无线充那个位置很容易积灰，而且呢空间特别窄，像我们在行驶过程中，手机都会左右晃动，发出难听的异响。这个位置脏了的话，想清理根本清理不干净，东西掉进去呢很难拿出来。所以我给大家推荐这款无线充硅胶保护套，它是采用液态硅胶的材质，零甲醛无异味，怎么扭捏都不会变形。安装呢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往上轻轻一放就可以了。有了它就再也不用担心积灰难清理了。它是根据我们原车1:1开模，装上去之后呢，沿4颗缝的，既美观又实用，同时呢又不影响我们无线充的正常充电。脏了的话直接把它拿出来倒掉就可以了。建议 N9 的车友们都安排上，真的省去了很多不必要的麻烦。